建仓调整部位一定要从总体来看，才知道如何避开风险。点位损益预估表更新 Before After 比较功能，先模拟确认再建仓，新增组合策略部位的线图和 key 入小台多单空单的方式。大家好，我是不预测涨跌，我相信数学与逻辑，所以我长期交易选择权。从表格里可以看到，这是现在的部位，跟原本一样，这边有目前的部位，这是目前部位损益的线图。这次新增的功能是加上 Before After 的比较，一样 Key Test 上去的时候，目前部位不会变，会在旁边列出一栏新的，可以直接比较。我们直接测试一下，一样日期这边 Key T， 所以流仓口数就不会把它计算进去。T 就是 Test， 我现在要卖14250的 Put， 卖20点，所以先从表格这边开始看，目前部位就是现在留仓的，不包含这一口模拟单，跟原本一样，在新部位的地方会列出加入这一口之后的变化。例如我们卖14250，所以14250之上一定会开始获利，14250之下会开始减少。验算一下，看起来没问题。接下来看右边的线图，深蓝色的是原本的部位，一旦 key 入模拟部位之后，会出现虚线。虚线就是新的部位，就是这个栏位，可以看到部位的变化。一样从线图来看，14250上面获利增加了，所以整体部位线图往上移动。但是14250以下会出现亏损，所以往下移动。这就是新部位的线图。这边还加上第三个策略线图，是单独针对这一口做的线图。这个是 Put Spread， 14250以上看多，14250以下风险有限的控制。再测试一口，如果我们要做两个部位，例如 Iron Condor，可以看到出现了新的变化。直接看线图，这里策略线图变成一个 Iron Condor， 可以知道从哪边开始是损平点，哪边开始是最大获利。一样新的部位，旧的部位，图中来比较，因为最大获利是这里的38点，新的部位直接往上移了38点。如果不习惯看线图的人，也可以直接看表格这边 Before After 14250和14450之间会有比较大的获利，就是这一段。所以透过这样子前后比对，你可以知道如果下出这一口单，如果卖出或者是买入这一口单，部位的变化会是什么样子。例如现在我觉得14450负3700比较危险，那可以针对这边做一些调整来模拟一下。这边加上策略线图，也是因为不用再跑回券商的软体一个一个慢慢点，直接把要的部位和点数 key 进去，线图就跑出来。如果觉得这边太乱的话，不习惯看策略线图也没关系，这里有一个开关，可以直接把它关起来，留下 Before After 对照部位调整线图。这里是 Iron Condor， 我们测试一下，例如 Broken Wing Butterfly， 我自己很喜欢的一个策略组合。可以看到这 Broken Wing Butterfly 在14250的地方会有最大获利，那往上风险有限，几乎是不会亏损，往下亏损比较大。它的概念就是把 Iron Butterfly 上位或者是下位某一边的风险移到另外一边，跟原本部位比较，可以很清楚的看到这个曲线变化。最大获利点会出现在这里。接下来说一下蛮多人在问的，怎么带入小台的部位。其实小台做多做空就是用选择权组合。这边有详细说明 Call Spread, Put Spread, Call Debit Spread, Put Debit Spread， 或者是单独要买入 Call Put Key 入的方式。小台的输入也写在这边，那我们测试一次。我要买小台多单，其实我就是在同一个点位买 Call 加卖 Put。1000 Call Debit Spread at 14308和卖出1000 Put Spread at 14308，就是你在14308的地方买了一口小台，所以可以看策略线图。在14308就是一路往上一点，大盘涨一点它就走一点，往下就是大盘跌一点它就赔一点。其实这就是小台多单一样。那我们再测试一下小台空单，卖在14308，买 Put 加卖 Call， 就是小台的空单，所以越涨越赔钱，越跌越赚钱。如果在周二、周三遇到大波动行情的时候，其实也可以买入小台避险，但是我建议多单买小台就好，空单还是买 Put， 空单还是买价内的 Put 就可以了。以上这就是这一次版本的更新，使用说明都写在下面这边。如果在操作上遇到什么问题，这里有一些建议观看清单，从概念、建仓到进阶调整的方式。
在表格上遇到什么问题建议，也可以直接在影片下方留言给我。一开始的说明影片先接在后面，让没有看过的人可以继续往下看。那如果你已经看过了，没问题，你就可以跳走了。我跟 Dream Player 追梦玩家合作课程预计于1月上线，影片底下连结是 Dream Player 官方问卷，点连结填问卷不用30秒，得到课程折扣、超低手续费开户，再抽免费课程的资格。新增买方功能，新增流仓部位跟总部位预估损益分开看，新增手续费栏位，也利用今天这集解释一下如何透过预估表判断之后该做哪些事情。接着会有实际 demo。从黄色箭头来看，第一步 key 入建仓日期，第二步 key 入动作。动作分为卖方跟买方，都是价差单模式。卖方、买方各举一个例子。绿色文字代表卖扣100 CS at 14500，就是100点价差单的扣卖在14500。CS 就是 call spread， 俗称买权空头价差。以买方来看，50 PDS at 14000，代表买50点价差的 put 买在14000，其中 PDS 就是 put debit spread， 俗称的卖权空头价差。动作 key 完之后，接着就是 key 入权利金。卖方 key 入就是卖出时收到的权利金点数，买方则是 key 入买入时付出的权利金点数，就是你的成交点数，很直觉。接着看黄色箭头右边，卖方当初是卖出，所以平仓的时候是 key 入买入的点数。同理，买方当初是因为买入，这边就 key 入卖出的点数。Delta 很简单，卖方就是 key 卖出部位的 Delta， 买方就是 key 买入部位的 Delta， 就是当时开仓当下的胜率。这个栏位主要是用来记录跟之后复盘，来看看自己之前建仓的时候有没有做错什么事，做对什么事。接下来黄色箭头在左上角未平仓口数，从图中可以看共有4口，其中1口已经平仓了，就是在1的栏位有 key 平仓点数，所以这口是平仓。那流仓显示就是3口。这边其实我觉得蛮重要，我会不时的跟自己实际的部位来确认一下，跟自己系统流仓数量对照，看看有没有少 key 或是平仓忘记 key 进来的，确认一下才不会造成误判。当然这个表格的终极目标就是做成一个 app， 而且可以跟券商资料串接，希望之后就不用再手动建仓 key 资料、平仓 key 资料，可以串成全部自动化。右边手续费栏位可以 key 进自己的手续费，这边会在总部位结算计算进去。我自己不希望因为手续费的关系影响进出场，所以我都 key 0。当然你要把手续费 key 上去，20、25、15都可以。那这样子在总部位结算的地方会把成本带进去，可以看到扣掉手续费后的实际损益。目前获利就是已经平仓先收到的点数，如果是停损，这边就会显示的是负数。胜率是平仓获利口数占总平仓口数比。例如平仓的10口，这10口都是因为50% 获利达到先平仓的，那胜率就是 100%。目前点位这边 key 入大盘目前的点位，右边蓝色区块显示为价平，那其余各个点位会跟着变动，可以了解一下自己总部位的风险与获利。例如获利区间从哪边到哪边，走到哪个位置就开始危险，会出现比较大的亏损。key完大盘点数，接下来就是右边点差的数字部分，可以修改，会影响左边表格大盘点位的差距。例如现在是50，所以显示的区间就是每50点的一次变化，可以改成20、25、30、100都可以。右边视觉化绘出左边表格损益状况，看自己习惯哪个都可以。重点是要会看这整个总部位的变化，才知道怎么保护利润与移除风险。像我个人是比较习惯看右边的线图损益。接下来这里我觉得非常重要，教大家怎么看总体部位，这是很重要的事情，希望一定要好好把这段融会贯通。我们看左边第一个黄色箭头，流仓部位是还没有平仓的部位，当下在各点位的损益状况。其实我个人觉得这比较不具参考性，不过我相信一定有人比较在意这个数字，所以还是显示在这边。再往右是总部位结算，这边有把目前获利的金额带入。前面提到的手续费栏位，如果您有 key 数字进去，这边也会把手续费当成成本额扣掉。我觉得这个栏位比较重要，是因为已收获利可以帮助这周合约结算时承受更大的波动。因为目标是这周获利，所以先拿到的利润可以来帮助调整部位，
调整到更健康的状态，我都是看这个栏位为主，所以右边的图也是依照这个栏位绘制出来。因为损益变化是线性，上一个版本是圆弧线做得不好，这边改成折线比较精准。接着我们就实际来 key 数字 demo 一次。第一步，左上角档案建立副本给自己用，点开档案建立副本，存给自己用就可以了。接下来我们实际 key 入4种不同的价差组合单，来看看数字 key 的方法和验证表格正确性。假设现在大盘在14500，所以价平就是14500往上往下，来看看不同的变化。我们先做一个卖 call 好了，100 call spread at 14500收20点，所以可以看到损益变化就长这个样子。那因为100点价差的14500扣损平点是在14520，我们就来改一下看看正确性。14520的时候刚好是损益两平，开始超过的时候14550就赔30点。来看平仓点数 ，Key 10，当初卖20点，现在花10点买回来平仓，获利就是500元，这边是10点，正确。来建立下一个部位 ，Key 上时间100 put spread at 14200好了，收20点。所以这样看起来就是一个 Iron Condor， 我们来看看是不是正确的，就长这个样子。上下的损平点都有计算出来，我们心算来验证一次。这边总共收了40点，所以这个 put 的损平点，它单一部位的损平点会在14180，所以这边你看就是0，没错。总体部位的损平点，因为这里还有20点可以扣嘛，所以会在14160。可以看到14160价平的地方就是打平的。好，没错，没问题。再 key 入下一个部位，我们来试试看卖方功能。进入日期50 put debit spread at 14500，所以这个是卖 put 的价差单，50点价差单，我是认为它会跌40点来买，因为要先把权利金赚回来，所以它的损平点一直要跌到14500以下，还要再多跌40点才是打平，所以就是14460。我们来看看14460损益两平，继续跌才会开始赚钱，跌到14000赚10点，因为50点价差拿40点去买，最大获利就是10点。那如果一直涨，因为是看跌 put 嘛，所以就40点权利金赔掉，就是负40，正确。最后 call debit spread 看涨100 call debit spread at 14500，我认为会涨过14500。100点价差单用50点权利金去买，涨到14550的时候刚好打平，继续涨我才会开始赚钱，赚10点，正确没错。接下来验证一下获利的功能是不是正确。卖方20点卖出，所以花10点买回来，获利10点，没问题。一样20点卖出，花5点买回，获利15，获利750元，正确。买方花40，我用更高的价钱卖出去，45，获利5点，正确，没问题。花50点买，所以我用60点卖出去，获利10，这刚好跟预估一样，所以我们改70，获利结算就变20，留仓口数变成3口而已，因为这口已经平仓了。那我们再多建立几个不同的部位来看看其他的变化。好，目前长这个样子，我们在14250的地方来看看损益变化，这个样子。点差功能，如果我要看细部，改成20，可以看损平点是在哪边，例如现在在14210上下会有最大获利，我们可以 key 过去看看，可以看到这里的变化，或者是你想看大范围100点就输入100，表格绘出来的右边是这个样子。这个表格最重要的用途就是2个，第一，看总体部位结算的变化，第二，预 key 资料来模拟部位变化。假设我今天想要在下位卖一个
put， 但我不知道做了会对整体有什么影响，没关系，这边写 T， 日期的位置写上 T 就是 test， 作为笔交易试试看。所以你的部位会变成这个样子，看一下，在14210的时候，本来是赚7420，没有这个部位的时候是赚6920，那加上这个部位变成7420，看一下整个变化符不符合自己预期，再来决定是不是要真的开仓。如果没问题的话，把这边改成时间，那就会记录流仓口数了，变成7，代表你已经建立好这个部位。记得一定要先去建立部位，然后回来比照一下流仓口数，位置对一下，才不会造成未来的误判。来看看手续费的功能，因为建仓、平仓一口组合单总共要4次，所以假设手续费是20元的话，现在因为还没有平仓嘛，所以不会带入。如果有一个平仓，就会变成20乘以4，就会减掉80元。所以我们来试试看，这口扣10点平仓，10点平仓应该是赚500，500减掉4笔的手续费80，所以是420，正确。往下拉，下面这里可以看到有其他的说明，如果忘记的话可以看一下，这里有整理好的清单，就像看电影一样，再来重新看一次，我相信你会有不同的心得和发现。这周先用一个保证金5万元的小资账户来做 demo 给大家看，目标是周获利 10%。表格最重要的2个用途：1. 看总体部位风险与获利； 2. 预 key 资料模拟部位变化。想建仓，先 key 进去表格内，看看变化再说。key 数字不用钱，不是真的去建仓。先看好部位变化是否符合期望，如果 OK 再去建仓，如果不行就多模拟几个部位，多 key 几笔单试试看。还是要再强调看总体部位的重要性，这个表格最终的目标就是帮助大家看清总体部位的风险与收益变化，使用正确步骤来移除风险，增加收益。以上周五2020年12月11号早盘收盘为例，总部位长这个样子，获利区间是14300以下，可以看到14100比较集中，有9000多获利。下午3点夜盘开盘后，我只新增了一个新的策略组合单，把下方获利移动到上方，让获利区间增加到14350以下都获利。14350从负975变成正2525，这样我的总部位又更安全了。画面右下方有写上我新建立的部位，其中一个是 Put Spread， 一个是50点价差 Put Debit Spread， 后面括弧里面59跟39就是我收到的权利金点数。有兴趣的人、好奇的人，自己到表格里面把这2行数字 key 进去看看会长什么样子。所以我也一再强调，不要只看单一部位，觉得被贯穿很危险，要看总体。这件事情也在好几个影片都有提到，所以看这个表格一定要看总体部位，再来决定下一步怎么做。这表格的目标是做成一个 App， 已经着手开发，接下来依然会保持快速更新，记得开启小铃铛通知，才不会错过接下来每次新功能上线的教学说明。2021年学会选择权，交易一定要用点位损益预估表来判断总体部位的风险与获利。觉得影片有帮助，请订阅加开启小铃铛通知，点加入按钮看看会员方案如何帮助您快速成长。祝您交易顺利。